從地下然後晚上來，那看到的就是已經到了谷底。滿滿的金紙塔青山塔到天棚，連蓮花座攏已經變形，頂懸也閣有蜘蛛網。進行製作好兄弟紙錢，全攏人人做伙。台南推殺紙錢一重小政策，即馬互議員批評配套確實不足，存濟到清明掃墓的紙錢攏囤佇咧城西焚化爐。你閣安那燒，你都無當去偷一堆物件啦，吼，那接着閣要7月啊啦。好兄弟啊，出一個月爾呢，要轉去含錢攏無當摕呢，所以講你莫怪講人會去甲因子孫托夢啊。那目前本局的紙錢專爐園區大概還有150公噸的一個庫存暫存，依規劃呢，將在6月底前燒化完畢。雖然環保局強調6月底之前會燒了，不過民俗專家指出，家戶神明好兄弟祖先的紙錢做伙燒是相當無妥當，而且紙錢頂懸攏會指明要燒方向，避免對方收袂到。今嘛才會金紙生菇閣變形，心意攏互糟蹋，就算燒出去也是廢紙，也不如調整這事觀念。是咧燒金，互往生者，也是咧燒本數，所以這主導去成事。我是感覺，若有人往生去，咱會當甲遐燒金的錢，該用做善事較實在啦，賣燒金。安尼較對往生者的功德閣愈大啦。另外，火化了的遺骸骨灰壇囥袂落的，竟然互當作糞掃單調。對傳統信仰角度來講，象徵魂無所歸，可能影響家族甲社會的心理安定。應該愛建立集中管理甲適當的意識。台南新聞社會採訪報道。